你好，你好。911是不是美国自导自演的？说一下，说一下，说一下。不是。我记得你好像说是你认官方的解释是吧？是这样吗？不是自导自演的。那我有证据，你敢不敢给你的粉丝看看呢？像这种没有放卡的，有什么证据？哦，你把那个，你有副手机吗？有。打开副手机，随便搜一个南北塔或者是7号楼的倒塌的视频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一下教练这边就太慌了，没办法住家里了。7号楼。7号楼吧，就搜7号楼吧。啊。啊，怎么了？倒塌的视频来放到那个屏幕上给粉丝看一下。我这没找着啊，我找到的是图片的。B 站，你不会用 B 站？找着了啊。7号楼倒塌，哎。啊，怎么了？好。啊。这个国外的一些建筑家、专家、爆破专家都认为是定向爆破倒塌才能这样垂直自由落体。啊。你认可这一点吗？哦，我不知道。你认可吗？我没研究过这事儿。那我给你把那段视频的地址给你找出来，你给大家放一下。我不用。就是国外的专家、爆破专家肯定的说，这个就是定向爆破。哦，就是911阴谋论是吧？你是这个信徒是吗7号楼，你认为它是不是定向爆破倒塌呢？刚才你也看到了吧？我不知道啊，凭借这么一个视频，我知道什么呀？就自由垂直落体嘛。我们官方不是、你没有我们官方不是也谴责911了吗？跟谴不谴责，咱不提这个啊，好吧？不是，那你到底有没有飞机撞上去？有没有911？7号楼没有。不是，我问的是，你不是问的是911是自导自？你到底是问的是7号楼自导自演还是911自导自演？你问的是哪个？看来你不知道7号楼对吧？我不知道。911一共倒了3栋楼啊，双塔2座，还有一栋是7号楼，是当天下午倒的。啊。就是刚才你给大家看的视频嘛，或者大家其他的粉丝也可以在 B 站自己搜嘛，7号楼倒塌的视频嘛。不是，然后这个等一下，911是自导自演的这事儿和这个7号楼有什么关系？你讲一下。当天倒了3座楼，这是公认的事实，对吧？不是，飞机有没有撞上去？你应该是聊这个，是不是？是美国自导自演撞上去，还是没有撞上去？是美国定向爆破？你把这事搞清楚。现在我就暂且承认有飞机撞上去。这个飞机是不是美国指引撞上去的？先不讨论这个。不是，咱俩讨论911，你说它是自导自演的，你说不讨论这个，哥们儿。倒了3栋楼，这样，你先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好吧？咱能不能正常聊？能不能正常聊？来，这不就是正常聊吗？你说911自导自演，也就是说飞机要不然是飞机没有撞上去，美国自己爆破的，要不然就是美国飞机撞上去了，这个飞机是美国指使的，这叫自导自演。先把这个捋清楚，没毛病吧？飞机撞上去不撞上去，楼都是爆破导致的，3栋楼都是爆破倒塌的，这个你可以去看视频嘛，对不对？大家到 B 站去搜视频嘛。哦，7号楼是明显的定向爆破，这个是公认的。我告诉你，对，你不信可以去视频上去找。谁公认？有一个视频叫911脆弱的变化，然后有一个2小时的视频，
谁公开？当然我看现在也可以啊。那爆破专家的话，你信不信嘛？我相信我们国家官方的话，我们官方你信不信？说实话，官方有时候不方便把这个事捅开。啊，就是他不方便，你方便。可能他不了解，可能他不方便，但是你既方便又了解，是吧？我当然了解了。你是什么专业？你是什么专业的？我是播音专业。是文科吧？是不是文科嘛？文科。你是不是文科嘛？文科。你是什么专业？文科就算了，文科就别碰瓷我了，我是理科的，好吧？你是什么专业？机械的。啊，机械专业，我还以为你是建筑专业。来，那我有几个问题，你回答一下我，好吧？来，兄弟，我有几个问题非常简单，你回答我就可以了，好吧？你已经说服我了，911是美国自导自演，这个可以吧？嗯。咱俩现在你承认了吗？我承认了，我承认了。我接受。你说服我了，你说对。行吧。好，那我想问一下，你刚才不谈的那个飞机是怎么回事？你给我们科普一下，就那个飞机是怎么回事？飞机撞上去和不撞上去有关系吗？针对这个爆破的，对于爆破这个事实来说，911的起因不就是因为飞机撞上了美国？飞机撞上去就一定会倒塌是吧？不是，什么是911？911就是四架飞机嘛，所谓的官方的理论嘛。然后你说4架飞机不重要？好，重要，行吧？行，两架撞上去了，我已经被你说服了。你给我们再科普一下，就你是理科，我是文科，我不如你，好吧？你很专业，你给我们科普一下，就这飞机是怎么回事？有关系吗？我即便是承认有飞机撞上去了，那有什么关系呢？就是这个飞机是谁指使的？就这个飞机是谁指使的？飞机根本就不存在飞机。你刚才说4架飞机，现在说没有飞机。等一下，我该信哪个你？官方叙事听不懂吗你？不是，刚才4架飞机不是你说的吗？说是有4架飞机，这不是你说的吗？官方说法是4架飞机。2架分别撞上。美国撒谎了，美国官方撒谎，没有4架。这是官方的说法，4架，但这根本就没有做出以上的行为。OK， 这下懂了吗？懂了，你确实专业，就是一开始你说的4架是美国官方说的，所以说你并不相信，其实没有飞机，没有飞机撞上世贸大厦和五角大楼，没有飞机撞上去。对，五角大楼是一枚导弹袭击的。五角大楼是因为导弹袭击的。对。那如果我要找到世贸大楼被袭击撞上的视频又怎么办？视频是伪造的，懂了吧？就是他那好莱坞拍的。是的，你认知太低，懂了吧？你别笑，笑啥？你现在1个月挣多少钱？又来这套。来，我给大家看一下啊。我们看一下。你开一下视频，来开一下视频。B 站可以搜911美国超级心理战，对吧？那这样咱们往延伸一下，你很专业啊。那这样你讲一下，就是美国为什么要自导自演911？你给我们讲讲原因。明面上的当然是入侵了，就是打仗嘛，军工复合打谁？阿富汗是吧？明面上的，但是实际上比这个复杂的多。对，你讲一下复杂的部分，我这记个笔记，我学习一下。算了，我没有兴趣讲，你们自己到 B 站上去看吧。
好的好的。哎，那搜2个视频啊，我有另一个问题，就是一个是美国登月是真是假？ 911，等，你先别着急，就是我先说完，一会儿会搜，我们会搜的。说完。就是你别着急，现在我问你，就是美国的那个登月这个事儿是真是假？登月也基本是假的吧，反正我认为他们没有登上月球。他就是现在没有能力登月了，是吧？但是证据呢，已经年代很久远了，这个证据都很难找了，对吧？所以他登不登也无所谓，就是他没有就没有证据了，你是怎么认为他没有登月？什么？他的那个视频是怎么？他不是在月球上他拍视频了吗？我说了，月球那个我不感兴趣，它年代很久远了，对吧？哦，对，那你这样，那你再讲一下别的，我挺感兴趣的，有很多机密啊，就比如说你像美国的那个 UFO 的事儿。不用，我现在就把这2个视频给大家说一下。一个是美国911美国超级心理战，到 B 站去搜啊。然后还有一个是911核爆，就是有一个4个小时的视频嘛。俄罗斯专家详细揭露911事件，实为核爆定向爆破。就是美国政府在3栋楼下面埋了核弹，然后核弹导致的楼变成粉末。这个去 B 站找这个视频，不要笑，这正儿八经的视频，这又不是我说的，我靠！埋的是原子弹还是氢弹？氢弹。氢弹。多少热核弹？多少 TNT？ 150千吨吧。哇塞，这还不得把纽约轰平了？那个没事啊。B 站有兴趣的去 B 站搜啊。你觉得俄罗斯打乌克兰是不是侵略？你这些傻子粉丝啊，看起来傻的也可以，没兴趣就算了啊。我对有兴趣，我对这个特别有兴趣。来打有兴趣啊！就我想问一下，就是你认为俄罗斯就俄罗斯打乌克兰是不是侵略？都去 B 站搜啊！俄罗斯打乌克兰是不是侵略？算吧，侵略吧。啊，算侵略。但这个世界呢是说不清楚，这个世界上的事就这样呗，我也不关心，好吧。哦，行，好嘞，谢谢您给我们科普啊，这个确实是不知道，好吧，我们完了去学习一下。好，大家有兴趣看一下啊 ，B 站到 B 站去搜啊。好的，就这样啊。好，行，科普完了是吧？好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。911是美国给自己放了3颗核弹。美国都没舍得给阿富汗用核弹，美国给自己用了3颗核弹。150千吨，